此次云南之行，就是去拍黑颈长尾雉。早上8点半，我们一行4人从昆明出发。从昆明到楚雄的南华县时间不长，也就3个多小时。但最耽误时间的是从南华县到鸟塘这段路，弯道奇多，限制了车速，开不快。好，从现在开始就要悄咪咪的了，说话要小声点。下午2点半到了鸟塘，塘主过来投喂了虫子，我们各就各位。与其他鸟塘相似，但这里显得就比较简陋，因为有的鸟塘还会有电源提供。树渠会与鸟儿争抢食物，而且它的胃口还不小。树渠不是啮齿动物，它与灵长类是近亲。这里有很多的红腹松鼠，好在它们的食物是植物的果子。黑头齐眉倒是鸟塘的常客，食量也不小。据说黑颈长尾雉的警惕性很高，一有风吹草动就会消失。于是我们的相机快门都设置在静音模式，大家静静地等候。主角上场之前，没想到林中仙子白贤先来了个暖场。她很大很漂亮。接着，黑颈长尾雉带着他的夫人登场了。这可是国家一级保护的鸟种，它确实很机警，对周边都小心谨慎。主角与配角来回的串场也是很有意思。时间渐晚，主角与配角最终离场，我们结束了拍摄。